福建访民陈女士表示，很多访民是冲着两会进京的，被截回当地后可能被打，并被严密看管。平常也难解，这次更多人，因为大家很多人冲着两会去嘛，就更多人被截回来了，被打了。就相当于说今天晚上到家，也不知道具体到家不到家。反绍兴那边可能就比较严重一点，他天天都被看着。山东访民孙爱荣也说，全国各地访民都一样，只要一进北京就会被截访。截访的更加疯狂，我们群里都好多好多，全国各地都是那个样，要不然就看着家里出不了门，如果就出了门到了北京，政府在那的工作办的人员，再不然他们雇佣北京的黑社会黑保安到底绑架回地方，非法拘留我了三次了。10月26号都是遭到了同一伙北京的黑社会人员的绑架，绑架回地方先是拘留15天，然后就非法拘禁在宾馆里，最长的一次是23天。福建访民吴先生说，买了去北京的车票，在车上就会被拦截。现在去北京的还不好去啊，去了就拦了，你一买票他们都知道了。我去年去3次，5月份、2月份、最后10月份，10月份还没到北京，驻京办请的黑社会都在车上了，他还搞我寻衅滋事，我说是你寻衅滋事还是我寻衅滋事。也有访民表示，地铁公安没有权利拦截访民。地铁公安啊，哪有权利截访我们呢？我们又不犯法，正常坐车。辽宁访民孟宪奎则对火车上的一帮警察录了视频，斥责他们涉嫌帮助有关人员泄露个人信息。还有人在群里透露，沈阳市又在棋盘山开训诫中心，从北京拉回来的访民会被关在棋盘山宾馆。新唐记者陈杰、熊斌、中原采访报道。